哎，过来了，老铁！今天晚上跟上我的同城3号又来夜采来了。他告诉我这块中华胖皮比较多啊。咱也不是那稳当人啊，这一顿疾跑就干来了，7个来点车。我要是抓不着，你看我给他走不走河里就完了。哎呀，这是不是大宽脊裂呀？咱们慢慢给他拿下啊！哪里跑？这大白条吗？这不，这刚才还捞一个大胖皮，可老大了啊！看看这大家伙，像鲫鱼似的大旗鱼，这个发射时候还行。这老大白条回去直接给俺家老大。这块有一堆胖皮啊，看看有没有目标鱼。高体胖皮，现在我已经捞了很多网了，兄弟们。今天我要抓不着中华胖皮，3号。这把可抓大宽脊裂，这个绝对是兄弟们，这跑岸边来了，这晚上都跑岸边睡觉来了。但是刚才那块有一群胖皮，咱必须给他拿下，别慌啊，咱把水先倒一下子。出发！看看这是什么玩意儿？但是我对他根本没有什么感觉。兄弟们，看看这个高体，这个是真正的高体呀！这大体格子，头回抓到体型这么正的，漂亮。这块又躲进个大鱼，看我无敌脚超网。哎呀，鸡瓜子，越什么玩意儿没用，你们越来，赶紧走。资源也不是非常不好，就是都不是目标鱼。你瞅瞅这大泥鳅，左一个右一个的，但是没用啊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这小子终于给我整一个中华胖皮了，太不容易呀！还真大点儿。那昨天晚上给我发视频，那全大的。我可不跟他扯了，我一个同城老弟给我带好货来了，兄弟们，我又接触新物种了。越南玉，那他看不出来，我等会儿给你拿出来。这咋整的，兄弟们？我一个野采博主，现在就靠别人送了，但是也没有办法啊，这不是咱们这边的品种，是南方这边的鱼。看看这大体格子，相当漂亮啊，不错，我吸引。越南玉就不用怎么太介绍了吧，玩原生鱼的都应该认识。行了，老铁们，这水温相差太大了，我得赶紧回家了，要不他要够呛啊！感谢我老弟啊，抱拳了，3线。7个来点，终于到家了，抓紧给他们过温吧，状态不太好了。其实过不过温有啥用？刚才那温差那么大，直接就扔大凉水里了，啥事没有。那也得过一下温呐，你扔凉水里没事，扔热水里可就要够呛啊。这大白条就给俺家老大加餐吧。哎呀，咬上没呀？这没抓着啊，在这呢，在这呢。哎，轻松拿下。好了，兄弟们，准备给他入缸。这尺寸有点太大了，这比我正常的胖皮大挺多呀。这进缸以后看着也还行，也没大太多呀。Welcome to 小八原生鱼之家。